偷人家的技术，挖人家人，然后打扮自己一下变成一个好像科技领导者一样的，然后外面都骗就是说我迎合的年轻人的口味。哇，一个人靠偷别人的技术，拿来的主意，你怎么可能成为别人的榜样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兰。话说呀，现在呢，谁都知道这个华为牛，对吧？老美那边是真下死手啊，一轮接着一轮的制裁啊，不给你芯片，不让你用先进的技术，想把你活活给困死呀。Huawei is very dangerous. 好家伙，结果呢，这个华为啊，愣是没趴下呀，跟个不倒翁似的呀，硬是顶住了。哎，你说这个事儿搁谁身上啊，都得竖个大拇指，说句爷们儿啊。华为绝地反击，中国居安思危。瑞评指出，面对超级大国挥出的封杀大棒，华为公司迅速启用花费10余年投入研发的备孕方案。可是有句话怎么说来着？堡垒最容易从内部被攻破。哎，你千防万防啊，防着外头的狼，结果没留神啊，家里养的好大儿啊，给你来了个背刺。这一下啊，可是比外头打你10拳都疼啊！今天咱们要聊的就是这么一出家门不幸的大戏。那主角呢是这个华为自己啊一手培养起来的顶尖技术大牛。这伙计啊带着一帮兄弟，把这个华为辛辛苦苦搞了好几年的研发成果，价值9个亿啊，朋友们，就跟搬家公司似的，打包装车一溜烟全部给你整走了。哎，你听着是不是跟这个听故事一样？但这个事儿是千真万确啊，这个不是简单的小偷小摸，你往深了扒哦，嘿，这里头的水啊可深了去了。有偷技术的，有在这个背后砸钱的呀，甚至还有国外公司在旁边眉来眼去的。今天啊，咱们就聊聊这个事儿。咱先来说说这个故事的头号人物张坤。这哥们儿啊，你把他这个简历拿出来，那真的是金光闪闪，能亮瞎人的眼。你想想啊，北京大学毕业的呀，这在当年可是天之骄子中的天之骄子。完了，人家还不满足，又去中科院读了个硕士，这还不算完哦，人家还漂洋过海去美国，在通讯行业里的巨头高通公司里面啊当工程师。那具体是干啥呢？搞那个射频，就是管理这个手机的信号 WiFi 信号好不好的核心技术，那绝对是技术金字塔尖上的人物呀。就这么一个宝贝疙瘩啊，搁哪个公司啊不都得当祖宗供着呀？2011年他回国加入了华为，进入了华为最核心的芯片设计部门海思半导体。这一干啊就是10年啊，他从一个普通的工程师一路干到了 WiFi 芯片部门的技术总监。华为后来那些牛哄哄的 WiFi 技术啊，好几个核心的设计啊，都有他的一份功劳。可以说，他就是华为 WiFi 技术的心脏里头一根主动脉。这时间一晃，到了2020年，这个时候啊，这个华为啊正在被老美啊掐着脖子最难受的时候啊，海思的工程师们那真的是压力山大，一边是拼了命的搞研发呀，追赶世界的先进水平。那另外一边呢，国外的技术啊、设备、合作伙伴全都断了，跟被关在一个黑屋子里面自己摸索没啥两样啊。这按理说啊，越是这种时候啊，大家越应该抱团取暖，共度难关，对吧？可就在这个节骨眼上，咱们这位张总监啊，做出了一个让所有人没想到的决定，他要走。2021年2月，他正式从这个华为办了离职。走的时候啊，是白纸黑字签了一份竞业协议。那这玩意是干啥呢？就是说啊，公司给你一笔钱，哎，你承诺在接下来的1-2年内不能去竞争对手那边上班，也不能自己开公司啊，跟老东家抢生意，这是行规也是法律啊，大家都懂。可是接下来的时候就透着一股邪门了。这位张总监啊，前脚刚签完字说：“兄弟们放心啊，我就是累了，歇歇，绝不跟你们抢饭碗。”这后脚，1个月都不到，一家叫做尊派通讯的新公司啊，就注册成立了。这老板是谁啊？就是他张坤。这个速度啊，那是快的让人背后发凉啊！哎，你想想，开一个高科技公司啊，你得干多少事儿？哎，你得好好想想公司名字吧，得去工商局注册吧，得找个办公室吧，得拉人组团队吧，还得写一份天花乱坠的商业计划书，去忽悠啊，不是啊，去说服投资人给你钱吧。这一套流程下来，没个半年1载的能搞定吗？
那人家张总监啊，1个月内啊全给办完了，这哪是创业啊，这简直就是早就排练好的闪电战啊！可更蹊跷的还在后头呢，他这新公司啊，光杆司令可干不了活，招人吧，你猜他招的都是谁？清一色全是他以前在华为的老部下、老战友啊，20多个人呀，一个接一个从华为辞职，奔向他的新公司。这些人里头啊，好多人的敬业协议都还没到期呢，可架不住人家给的多呀，高薪股权一顿砸呀，谁能不动心啊？而且啊，这些人可不是普通员工啊，不是产线上拧螺丝的，他们全都是华为当时正在攻关的 WiFi 6和 WiFi 7的项目核心骨干。这么说吧，一个芯片从这个想法变成产品，需要搞这个算法的、搞设计的、搞测试的，他拉走这20多个人里啊，正好凑成了一条完整的生产线，一个萝卜一个坑，不多不少，完美。这就好比一个大厨刚从一家米其林3星的餐厅辞职，说好了自己不开馆子，结果下个礼拜他家对面就开了一家新的餐厅，从服务员到后厨啊，全是从这个老东家挖来的。你再一看这个菜单啊，好家伙，招牌菜秘制酱料跟米其林餐厅里面还没推出的冬季限定啊一模一样。哎，你说这些事儿它能是巧合吗？那事情发展到这一步啊，这华为啊就算再迟钝啊，它也该闻着味儿了呀，这不对劲儿啊！一个刚成立几个月的小团队，哎，就算你全是天才，你也不可能嗖的一下就搞出世界顶尖的 WiFi 6芯片吧？这芯片研发那可是要钱和时间活活堆出来的呀，没有捷径可走。结果尊派公司的闪电成果出来了，当他们公布自己第一款芯片的各种性能参数的时候，华为内部的技术专家们一看，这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这叫什么研发呀？这简直就是复制粘贴啊！尊派芯片的整体架构设计啊，功耗管理方案跟华为海思内部一个还没有对外公开的技术录像，那叫一个高度重合啊！那重合到什么地步呢？连一些测试数据啊，都跟这个华为实验室里跑出来的一模一样，这小数点后面的数字都差不离啊。比如有个很关键的射频指标，两边的误差只有 0.5 分贝。在这个专业人士眼里啊，这已经不是什么英雄所见略同了，这根本就是抄作业，把这个名字都抄上去了。华为啊，立刻就成立了内部安全团队，开始倒查。这一查，一个惊天大秘密浮出了水面。原来这不是一次简单的跳槽创业，而是一场蓄谋已久、组织严密的技术盗窃行动。他们是怎么把这些机密资料从华为铜墙铁壁的系统弄出来的呢？就是2个字儿：人肉。这帮人真的是把谍战片的招数都用上了，搞了一出蚂蚁搬家。哎，你想想那个画面这有的人呀，在自己华为的工位上，趁着周围没有人，假装加班，偷偷的拿出私人手机，对着电脑屏幕上的核心设计图纸咔嚓咔嚓一顿猛拍啊！这有的人啊更绝，因为一些核心代码是没法下载复制的，他竟然用最原始的办法手抄，你敢信吗？这都什么年代了，还用这个笔和本子一字一句的把这个关键代码给抄下来。这也反过来说明那玩意儿到底有多重要？还有的人负责下载，但是华为的系统有安全设置，太大的文件你带不走会报警那怎么办呢？他们就把一份完整的设计图纸切割成几十个甚至上百个小于10兆的小压缩包，跟咱们平时下电影分成好几个部分下的一个道理然后呢，通过自己的这个私人邮箱、网盘，或者是用个小小的 U 盘，这样一点儿一点儿的蚂蚁搬家，绕过公司的防火墙。为了掩人耳目他们还给这些偷出来的文件起了各种马甲，比如把一个什么绝密的设计方案改个什么名字，伪装成一个网上公开的开源项目，然后呢存到自己的私人代码服务器里。这样一来就算是公司偶尔抽查，也很难发现猫腻你以为这就完了更隐蔽的还在后头他们为了防止在这个国内被追查到，直接把一部分最重要的资料通过网络上传到了国外的服务器上，这就等于说把这个赃物转移到了海外，给后来的警察设置了重重障碍。等到这20多个人全部从华为离职，在新公司尊派通讯集合完毕，
好了，开工，大家把手里面零零散散的零件、手机拍的照片、手抄的代码、下载的压缩包，全部都拿出来，像拼图一样，咔咔咔一拼接一还原，咚，一套完整的价值连城，华为几千个工程师花几年心血才搞出来的 WiFi 芯片技术方案，就这么完完整整的出现在了他们自己的电脑上。这哪里是创意啊？这分明就是零元购啊！这对于华为来说啊，这已经不只是钱的问题了。当时呢，华为正在被美国制裁啊，这技术就是命根子呀，是国家安全的战略资源。哎，你这内鬼行为啊，等于是在自己国家的战士背后啊捅了一刀啊，还可能把这个刀递给了外人，这性质可就太严重了。一个初创公司啊，光有技术还不行，得有钱烧啊。尊派通讯又是怎么解决钱这个问题呢？这就得说到资本了啊。尊派公司啊，才成立2个月啊，还啥产品都没有呢，就拿到了上亿元的天使轮投资。这领头的是一家叫高融资本的，在这个国内也是响当当的投资机构。又过了1年，2022年啊，他又融了好几个亿。这回啊，背后站着的这个大佬就更多了，什么小米啦、湖山资本、海望资本，全都是一线的大玩家。特别是这个小米啊，投完钱占了差不多10%的股份。后来事发了，这个小米就赶紧出来说：“哎呦，我们就是纯粹的财务投资呀。”觉得这个项目有前途，投点钱，没参与他们公司的具体经营啊，更没搞什么技术合作。这话吧，你说他有毛病吗？好像也没毛病。但广大吃瓜群众能信吗？哎，你一个投资公司啊，在投钱之前，你不得做个尽职调查吗？你得查查这个团队的底细吧。一个团队创始人、核心员工啊，清一色全是从华为同一个部门出来的，而且好多人啊，连竞业协议都没过。他们搞研发这个速度啊，比在华为的时候还快了3成。你用这个脚趾头想想啊，这里头能没点事儿吗？你们这些专业的投资人拿着这个上亿的钱去做调查，就一点异常都没看出来吗？是真傻还是装傻呢？那不管怎么说吧，有了这个资本的弹药，尊派是彻底起飞了。他们用这些钱啊，完善了研发，那虽然是偷来的，搞定了生产线啊，还铺开了销售网络，甚至开始拿着国产之光的旗号去申请国家和地方的各种补贴，跟政府、跟大企业谈采购合同。在很多不知情的外人眼里啊，这尊派通讯啊，那就是国产 WiFi 芯片领域啊杀出的一匹黑马呀，了不起啊，代表中国科技的未来。可谁能想到呢？这匹黑马的马蹄子上啊，沾满了老东家的泥和血。咱们再说回华为这边啊，这华为它也不是吃素的呀。从发现产品高度相似开始，内部调查就没停过。经过一轮又一轮的这个技术分析和证据比对啊，安全团队啊最终把这个目标锁定在了张坤和那20多个离职员工身上，确认了他们在离职前后有这个持续的大量的获取公司机密信息的行为，证据确凿，那就不客气了。2020年底啊，华为正式向上海公安机关报案，并且附上了一份厚厚的技术对比报告。这警察的一介入啊，这事的性质可就变了。警方开始从刑事案件的角度进行侦查，调取了这帮人的聊天记录、电子邮件、私人代码服务器的登录日志，甚至通过国际刑警合作啊，去查他们藏在这个国外的服务器数据。这一查就是3年呀。那为什么这么久？因为电子证据的取证非常复杂，尤其是涉及到跨境服务器，这程序上非常麻烦。但是天网恢恢，疏而不漏啊！最关键的实锤证据啊，就是在那个境外的服务器里找到的。这警察们啊，在里面发现了一个完整的工程归档文件。这打开一看啊，好家伙，那个文件的目录结构啊，文件的命名方式啊，里面的代码逻辑啊，跟华为内部的研发文档，那简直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这就好比是啥呢？警察抓小偷，在小偷家里搜出了赃物，赃物上还贴着失主家的门牌号呢。这下是铁证如山，赖都赖不掉了。在2023年12月，时机成熟啊，上海和南京两地警方同时行动，来了一次收网行动。张坤等14名核心成员在同一天被抓获归案。
警方啊现场查扣了7台存储着大量盗窃来的技术文件的服务器，还有一大堆 U 盘、硬盘。这案子查清了，接下来就是法庭审判了。就在上个月啊，也就是2025年的7月底，上海浦东法院对这个案子进行了一审判决，结果就出来了。大快人心啊！这个主犯，也就是那个带头的大哥张坤，因为侵犯商业秘密罪啊，被判了有期徒刑6年，罚款300万人民币。这还不算完啊，法院还给他加了一个从业禁止令。刑满释放以后啊，5年之内不准再从事芯片行业相关的工作。这一下啊，基本上是把他的职业生涯给判了死刑了。哎，你一身的本事啊，本来能好好干，非要走歪路，这下好了吧？这辈子都别想再碰这行了。那剩下那10几个跟着他干的兄弟们啊，一个也没跑掉。根据这个情节轻重，分别被判了2年到5年不等的有期徒刑，总共罚了1350万。他们辛辛苦苦搬来的公司啊，尊派通讯也被重罚，公司罚款1350万，而且用偷来的技术赚到的9965万全部没收了，那些个涉案的技术图纸、测试资料通通销毁，一场轰轰烈烈的闪电创业神话到此彻底变成了一个耻辱的法律案例。哎，这事儿倒是还没完，就在这个法院判决结果出来前不久，又发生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小插曲。还记得咱们开头说那个美国通讯巨头高通公司嘛，就是那个张坤当年在美国待过的那个啊。就在这个案子啊快要宣判的节骨眼上，高通啊突然宣布解散他们设在上海的 WiFi 7研发团队，而且还特别强调要把相关的资料全部封存销毁。哎，你说这巧不巧啊？这张坤呢是高通的旧部，他偷的是华为的 WiFi 技术，他眼看要被判刑了，这高通啊突然把上海的同类研发团队给解散了。这里面到底有没有什么猫腻？是不是这个高通啊他也从某些渠道不干净的获取了一些技术？现在一看这个风声不对，赶紧销毁证据。咱可不敢瞎说啊，因为啊咱没有确凿的证据啊。但这时间点是不是有点太巧合了呀？这事啊给整个案件啊又蒙上了一层神秘的面纱，留给大家去琢磨琢磨。华为呢这官司啊是打赢了，坏人啊也受到了惩罚，但是啊被偷走的那几年宝贵的时间，投入的那9个亿真金白银的研发经费，还有那个因为技术外泄可能造成的国际市场上的损失啊，这些是再也追不回来了。技术啊是一个企业的命根子，更是一个国家的战略武器。任何想对它动歪脑筋啊、伸黑手的行为，不管你的计划有多周密，手段多隐蔽，最终都逃不过法律的制裁。法网恢恢，疏而不漏，那出来混呀，早晚是要还的。好了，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儿了，我是小懒，我们下期再见。